我们检查一下轴承，轴承也正常，前后轴承都正常。确实有扫弹的痕迹，这个转子呢都已经是黑了。朋友们好，这是湖南郴州的粉丝寄过来的东城05-13型号的冲击钻。这个电钻粉丝说呢，他自己拆过机，现在呢就是没有扭力，就是稍微用力电击转，夹头不转。然后呢有异响，用久了有这个烧糊的味道。我们现在装上电池测试一下。我们先看这个扭力，2扭力，就是2档位的扭力。那么像这个扭力档位啊，它电击转夹头不转，它是正常的，它是触发了扭力保护嘛。我们正常测试要怎么样呢？要把它调到最大，调到这个是最大档位平转，这个是冲击。我们现在如果还抓得住，那就是有问题了。我们现在测试，抓不住的啊，这个是，那么说明这个扭力这一块是没有问题的，可能是粉丝自己调错了。然后听这个电钻的声音呢，确实感觉有一点点异常。我们听。感觉有一点点扫弹的迹象，正是因为有扫弹的原因发生呢，用久了才会有这个烧糊的味道。这个粉丝自己也是拆过机的，那么我们切换一下反转看一下，好，反转这里切换不动啊，切换不了，不知道是不是开关坏了啊？现在摁不下去，只有正转，这个声音非常的尖锐啊。我们打开检查一下，好，打开上盖。那么扫弹呢，我们先检查这个轴承座，这个看着没有问题啊，很正常，没有这个磨损的痕迹。然后我们看看开关，开关的话无法在左边拨动啊，这样看是没有问题的，开关是好的。我们检查一下轴承，轴承也正常，前后轴承都正常。确实有扫弹的痕迹，这个转子呢都已经是黑了。我们看看这个磁吸性能没问题啊，没有消磁。然后看看镜子里面呢，感觉明显的存在异物了，可以看到镜子里面有东西，这个都已经看看是什么东西，金属的东西，小碎铁片，我们把它清理干净。这个已经磨平，粘到这个镜子上面了，用电磨来磨一下。那么这个声音异常，有高温、有糊味、有火花的问题，应该是找到了啊，就是这个镜子里面呢混进了异物，然后呢都已经给磨平了，粘在这个上面。这个齿轮箱它是没有问题的啊，就是那个扭力是对的这个齿轮呢里面比较干燥，我们重新做一下保养，把里面重新打油，非常的干啊，一点油都没有了，非常的干。齿轮拿在手上都不会沾油干的，这个油泥都是硬的，我们把它清理干净，做一下保养。好的，朋友们，这些齿轮已经全部擦干净了我们现在把它重新组装打油。我们首先一个最底下的垫片，我们给它放下去。我们这个下面呢有几个这个小圆柱，这个小圆柱呢是轴锁装置没有这个小圆柱呢，这个轴就可以一直转一直转。有了这个东西，它就不会一直转，这个是锁轴的把这个小圆柱放好，这个朝上放置，把这个柱脚放好，然后安装这中间的齿轮座，这个中间的齿轮座刚好跟这个位置，这些位置是对称放好的，好，很顺利就放好了。好，接下来安装齿圈，已经提前打了油了，然后再安装一圈齿轮，打上一层黄油。这个黄油要说一下，并不是打的越多越好以前发的视频呢，很多粉丝说，打的油不够多，其实不是的这个油是刚刚好，打够就可以了，就跟汽车加机油一样，油打多了它的压力大。这个电钻呢，它的油打多了，会造成齿轮箱的粘度变大，电钻增加负载，会更加耗电声音都会不一样，转速也会变慢。这个油就是刚刚够就可以了，不需要追求多，多的话也是挤出来。我们在上面加上一层垫片，然后装上齿轮箱外壳的上面部分，这个呢也不会装错，因为这里有个卡位刚刚好对好的，在这里4颗螺丝。好，接下来安装的这一个齿圈，这里有很多凹槽的朝下，然后我们安装之前呢，这些地方给它打上一点油，在这个环这里要打上一点油。这个环呢就是调节快慢速的拨档的安装环，朝下安装。安装好了之后，我们现在安装这一个调速拨档，这个钩子刚好要勾在刚才那个环里面，勾好之后呢，我们现在推动这个拨档，它这个齿轮就可以上下移动，那么这个就是没有问题的。现在安装中间座，装上小齿轮，打上一层黄油。这个黄油只要打一坨放中间就可以了因为一会儿它自己运转的时候呢就会散开。现在安装上一层中间座，最上面一个齿圈，最外面一层的小齿轮，打上一层润滑油，这个是高温环油不是普通的环油，是电动工具齿轮箱专用的它的熔点很高。好，加上上盖，盖上上盖。
好，齿轮箱就安装完成。我们现在把电钻装回去啊，这个外壳的灰尘呢，我们就不清理了，因为这个工具啊清理了很快也是脏的。不，我们这个上面的钻子上面都还是沾有这个小铁片，就是这些小铁片导致的少糖。把它清理干净啊，已经没有东西了。印子也是检查好了，没有问题。那么我们现在就装机，齿轮箱对好，啊，对好了，没问题。装上上盖。好，装上上盖之后呢，我们发现这个拨档呢还是从左边，就是不能够切换到反转，摁不动。我们找一下原因，重新打开，这个切换是没有问题的，两边的力道是一样的。那把开关上面这里垫一点东西，垫高，垫高的时候呢，上盖盖下去之后，螺丝一上就把这个开关往里面推紧了。推紧之后呢，它这个活动的空间稍微大一点点，这样子就没有问题了。我们现在装上盖子测试一下，可以了。可以切换。那么我们再垫厚一点点，因为里面呢有一层软胶，担心就是用不了多少次，又不行了，我们再垫双层。好，看一下，好，切换没问题。现在两边切换都非常的丝滑。装上电池，试机。好，没有问题啊，没有问题。这个电钻呢就已经维修完成，声音也是非常的清脆悦耳。好，感谢大家观看，感谢湖南郴州粉丝的支持。